这水也消不少了，这边修桥了。这十斤差不多，这个老的还哎，这家比我那天抓大，这家大。还活着呢？活着呢。没可活的，不活的，我早抓出来了。抓的。河里。我在道边呢，你也不老了呢。现在抓一遍没抓上来。完了，抓完不得出人意思。刚才还跑呢。2023年啊，8月7号还是这样式的。对，确认一部分了啊，但是这是主河道，往那边呢是稻田地，整个还全是水啊。出嘎了河子大方桥方向，那个公路底下掏空了，修那块大概是3个小时，大概下午3-4点钟通车啊。现在往沙河子去不了。